行的，大家一定要努力学会用手指去扫弦。扫弦是吉他这门乐器独有的伴奏手法，但是对于大部分初学爱好者来讲啊，扫出来的声音呢总是稀里哗啦的，尤其是上扫总是扫不出来声音。这节课我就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手指扫弦的动作要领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说一下手指扫弦的触弦点啊。相对于拨片扫弦来讲呢，手指扫出来声音呢并不是很清脆。正因为如此，我们在手指扫弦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尽量使用指节盖去接触琴弦。当我们下扫的时候啊，使用食指指节盖靠近中指的这一侧啊，也就是标红的位置去接触琴弦。下下上扫的时候呢，使用大拇指外侧指节盖去接触琴弦。上上下上下上下扫呢，其实很简单啊，在这里呢我们着重的强调一下上扫啊。如果你大拇指的指甲留的不是很长的话，在上扫的时候一定会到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触弦的位置啊是大拇指侧面的这块肉，这个时候呢扫出来的声音呢就会闷闷的。为了确保大拇指指甲盖可以碰到琴弦，我们在上扫的时候啊还要把手腕的旋转给它利用上。首先手腕放松，食指向下扫，在上扫之前呢，手腕要向内旋转啊，然后呢大拇指往外挑，哎，这个挑的过程就是上扫。下向内旋转，挑，下向内旋转，挑，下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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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你不会向内旋转手腕的话，教给大家一个好方法，只需要把你的小指往外挑就可以了啊。看一下，下小指往外挑，然后上下挑小指，上下挑小指，上。视频每天持续更新，咱们明天见。